朋友们，早上好！现在是早上的8点钟，室外温度显示零下15度，小房车里面还是很暖和的。有这取暖炉之后，基本上每天都是一觉睡到自然醒啊。现在8点多钟了，这个取暖炉还是非常的烫的，里面那个煤炭还没有完全的燃烧完。这个小房车里面的温度显示是26度啊，一直保持着。因为我这取暖炉那个风口调小了嘛，它慢慢的、缓慢的燃烧着。昨天晚上下了一整晚的这个小雪啊，带大家看看外面的这个雪啊，看白茫茫的一片，下了一整晚，现在停了。下的不大，其实主要是下的比较久，所以覆盖的也比较厚。出太阳了，等一下把小房车那个太阳能板对着太阳的方向发电，充电。天气挺不错的，这上面还是很烫的，看到没有？小房车的温度一直保持在26度啊，非常的舒服。外面太冷了，穿件外套出去挪一下小房车。我的鞋子还好藏在底下，不然都被雪给覆盖了。小房车顶上面全是这个雪。像不像那个棉花糖？闪闪发光的。看看这雪层，好解压呀！绵绵的，真的是。来吃棉花糖了。哇，好冻啊！因为昨晚下雪，我把这个烟囱往下冲上。行了。好，让它充电啊！我在小房车里面休息一会儿，到了中午的时候再出发。等一下还要顺便剪视频什么的。我现在从露营地出来了，这边好多的小缓坡啊，踩着好费劲。马上就要进入武威市的城区了，应该是市区。你看，昨天晚上下过雪之后，这地面上的覆盖着一层雪，有人专门清理的。你看那边被清理掉了，但这边非机动车道没人清理，还是要小心点，有点滑的。踩在这个雪上面阻力好大呀，踩不快，特别是小房车后轮那里，小房车沉了，阻力又大。武威市这边的主要产业就是这些畜牧业，还有一些医药业啊，还有这个农业。你来到这边，你会看到有很多这些肉类加工厂啊，牛羊之类的，还有一些医药厂。这边没有雪了，踩得好轻松啊！应该是人家搞那个什么东西把那个雪给化掉了。你看地上湿哒哒的，这脸跟耳朵有点冻得受不了了，戴上个头套先。这脸暖和多了，舒服多了。这天也是怪啊，这段时间天气都挺好，就是看不到白云，不知道是不是这边的这个工业区多的原因啊，把白云都给遮挡住了。没有白云，就用那个白烟代替白云来看吧。武威市就是在这个凉州区里面的。又遇到学生放学，又堵车了，尴尬了。这些大巴车都是接学生的。过来，开一口气，过来，开一口气的，还有张力的，快来，开一口气，刚开一口气，刚开一口气的。过来。好多学生啊，真是尴尬。还好这次戴着头套。
这里面就是武威市的市区这边了啊。宏大绿洲，果然很绿啊！那房子的窗子都是绿的。来到市区这边来了，尝一下他们这边的地方特色。有一个东西叫做面皮子，凉州面皮子，听说挺出名的。看我边这里发现一家面皮子，去尝尝看。哎，看到3家面皮子店都没开门了，想吃都没吃上。不知道这面皮子什么味道，是不是跟那个凉皮差不多啊？再去炒一个这边的特色。来都来了，反正主要是肚子有一点点饿，中午的时候没吃饱啊。这个醒面也是这个武威市的特色来的，尝尝好不好吃？西面有吗？有，多少钱一碗啊9块钱一碗。做一碗吧。这个面是这样子的，看到没有？应该是没过冷河的，赶出来直接就煮了稠稠的。还有几块白肉，放一点这个辣酱，尝一尝。这个醒面味道很一般啊。当然是按照自己的口味来评判的，每个人的口味不一样，说不定有的人就喜欢吃这样的啊。它那个面就是很浓的一股面味啊，那个肉的话就是跟那种白切的一样，没有一点味道，没有卤过的，就放到里面靠那个面味来提味啊，再拌点辣椒这样子吃，没有吃完还是有一些。这个市区挺大的，终于走到这个山这边来了，郊外来了。看前面那山好高啊，不会有高坡啊。哇，特别冷，天一暗下来，这个温度迅速下降，而且现在行李越来越多了，拉了这么多行李，特别是那箱炭啊，又多了几十斤，拉着这个武威市的市里面满市的跑，够呛，真的是太冷了。我先把那个炭烧起来，让自己暖和起来先。昨天又买了一箱这个酒精块，拿来引炭。现在有2个一氧化碳报警器啊，都是非常的安全，非常的灵敏的。温度已经起来了，这里面非常暖和了。今天晚上做个煲仔饭吃，好久没吃了，有点馋了。前面我泡了一些米啊，已经泡发了。还买了一些这个腊肠，做个辣味煲仔饭。先把米放到那个取暖炉里面去煮着。搞点油下去。哇，太香了！盖上小火。漂亮。
热了，脱掉外套。炭火煲仔饭，放个鸡蛋进去。完全熟透了，这米。最后看看有没有锅巴，有锅巴就成功了。吃煲仔饭吃的就是那个锅巴。它这个腊肠我还以为是广式腊肠呢，这还是纯咸味的，很下饭。广式腊肠的话带点甜味。那个料汁放了辣椒，这个饭吃起来辣辣的。米饭全部被我吃完了，就剩下底下那些了。见证时刻的奇迹到了。你们看，就剩下底下这一层了，把它搞出来，看看有没有锅巴，看看会不会粘住。喂，拖出来了，哎，可以啊。哇，很漂亮。哇塞，这个稍微有一点点黑啊，因为放了酱油，但是不影响，它不是糊。搞了一张锅巴，很香。我是最喜欢吃锅巴了。这后面看到有山了，不知道这往后的路好不好走啊？明天如果坡多的话，只能慢慢走了，看情况了。今天在这个市区的郊外住一晚。